大家好，我是葛凯。24号我在 B 站上传了我的第一条视频，然后到现在已经获得了2000左右的观看量，我也不知道这个是什么水平，但是我自己觉得很满意了。在评论区还获得了很多朋友的支持与肯定，这对于一个新人 UP 主来说尤其重要，谢谢大家。然后我在10天之前拿到了 iPhone 12 Pro 和一些 MagSafe 的配件，今天我们就来聊聊它们到底值不值得购买。首先是磁吸充电器，它的吸力比我想象中的要大很多，想把它取下来也很轻松，你只要朝着充电器的一侧发力，便可以轻松将它取下来。使用它确实比插线充电方便一点，一边充电一边玩游戏也不会碍事，所以说这300多块钱花的还是挺值的。然后我们来看看官方出品的手机壳以及卡包。这个手机壳大家都知道，戴上去的时候它会有一个简单的动画，并且它的质感也不错，外层是软硅胶的材质，内层摸上去是毛绒的材质，手感是真的不错，也不会影响充电器吸附的效果，因为它里面是有磁铁的，所以大家知道买第三方手机壳的时候也需要选择带磁铁的才可以，不然你的 MagSafe 充电器就吸不上去了。但是话说回来，它毕竟只是一个手机壳，399的价格是不是有点不讲武德？接下来我们看看这位售价479的皮革卡包。刚才我们说到充电器，只要从侧边发力，充电器就可以轻松取下来。如果这时候你正好穿了一条紧一点的裤子，再把你的手机放进兜里的时候，这个卡包它就很容易掉下来，并且目前我们还不知道卡包上的磁铁会不会将信用卡给消磁，所以说这个卡包我个人还是不太建议购买。然后配件讲完了，我们直接进入主题。我们知道 iPhone 12和 iPhone 12 Pro 最大的差别应当属于它们的影像系统。在广角和超广角两颗镜头一样参数的情况下，12 Pro 比12多出一个52毫米的长焦镜头，以及 LiDAR 的激光雷达镜头。LiDAR 镜头带来的最直观的提升就是你用测量仪 APP 进行测量的时候，它可以随时的添加点进行测量。当你把这个小圆点靠近物体边缘的时候，它便会自动吸附上去，这个体验要比 iPhone 12好多了。LiDAR 的加入也让 iPhone 12 Pro 在暗光下的对焦速度有所提升 ，AR 的测量速度也有所提升。当然，我们也愿意相信这颗 LiDAR 镜头会在未来被发掘出更多更有意思的玩法。在这里，我要呼吁一下各位开发者，关注一下成人领域，因为众多新兴的科技往往会率先应用在成人的领域。这个领域应用方法和效果可以说是简单又粗暴，且不需要多么的严谨。我很期待未来可以在虽然 iPhone 12和12 Pro 的主摄是一样的，但是苹果却在 iPhone 12上阉割了 4K 60P 杜比世界视频录制的能力。4K 30P 的情况下，两部手机拍摄的画质分辨不出来任何差别，但是换成 4K 60P， 在动态范围和色彩表现方面都有明显的优势，前提是你的设备能够支持 HDR 播放。那么由于这个片段已经通过后期的手段改成了 SDR 模式，所以你应该看不出来任何差别。那有同学要问了，为什么 UP 主你不上传 HDR 的版本呢？那是因为 HDR 视频需要在支持 HDR 的设备上才能够正常的播放，目前大多数的显示器都是不支持 HDR 的。我们以 B 站为例，它的 HDR 开关在这里，而且打开 HDR 模式是需要开大会员的，这又进一步的增加了 HDR 视频观看的门槛。虽然你可以通过 SDR 模式播放视频，但是我只上传了 HDR 的版本呀，这个 SDR 模式是 B 站帮我转码的，色彩空间什么的应该都没有转换，所以你看到的实际效果应该是这样的。所以说这就是我为什么不传 HDR 版本的原因，同时也是说目前 HDR 的应用还不是很成熟啊。然后我要纠正一下我上个视频犯的一个错误，我之前说国内没有支持 HDR 播放的 UGC 平台，其实呢
B 站在2020年9月底就已经上线了对于 HDR 内容的支持。如果你的设备刚好可以支持 HDR 播放，你可以看一下 B 站的官方样片，链接我会发在弹幕上。对了，看这个样片是不需要大会员的。那么除了影像系统的区别，这两部手机所采用的屏幕也是有点小差别的。12 Pro 的屏幕最大亮度要高出175尼特，但如果我不说的话，你能分辨出哪台是12 Pro， 哪台是 iPhone 12吗？最后，这两部手机应该如何选购呢？如果从性价比的角度出发，今年的 iPhone 12性价比非常高，非常值得购买。按照苹果的做法，一个外观通常会沿用2到3年，所以说如果你买了12系列，在外观上至少2-3年内是不会落伍的。如果你正好对那颗长焦镜头和 4K 高帧率的 HDR 视频拍摄有执念的话，那么你可以购买 iPhone 12 Pro。如果你不差钱，那我建议你买2部，因为它的电池真的不够1天用的。我试了一下打游戏，42分钟的吃鸡消耗电量12%，如果强制开启5G 的话，19分钟消耗9%的电量，续航瞬间崩塌。这应该也是苹果为什么不上高刷的原因吧，当然也可能是为了环保。最近因为搬家的原因，所以 iPhone 12 Pro 的视频发出来已经很晚了，我也做好了没什么人看的心理准备。所以再次谢谢你们看完了本期视频。如果你觉得本期视频对你有帮助的话，请记得点赞、评论、转发，你们的支持就是我最大的动力。我们下期再见。